但是虽然有限的人类当中，理想象的人类当中，伊要有地，叫做甲地，有一个叫做空地，有一个叫做甲地，有一个叫做中道第一地。迄个地人类当中，你会记住一地，就是叫做真实意思。虽然地人类当中依然要有真实的人类，叫做甲地，不是假象我一条路，空地、甲地、中道第一地，后边地迄个头。所以，这个有一个真实意义在里，所以这个真实意义就是你们看到的一切诸相，拢总是如来发生。你看一切诸相，你唔是看你环境中这个发生啥。所以呢，因此讲为咱好比说，山就是讲你阿很细小的东西一定要看到。然后，一旦咱进入了正道，正什么道？正佛道，证着佛的地，证着佛的地位，伊甲咱成就咱是好的。咱要行解脱的路，一定要阿罗汉，一定要阿罗汉去了后，证着了菩萨，你才能实现。虽然讲阿罗汉内底当中水面流水，但是他还是在小乘阿罗汉，所以佛得为定小乘阿罗汉。你有的那个你是教养代表，问这点呢是答应来见，你还深不知你怕自己过，或者那个两这点，所以你一贯给出来这当中，你是进入了进入进化这种的对修道，然后一定按一切所想的变来听，那么本经空，那么听到这里讲，然后听到这里。咱们当时的时间，会当谈这个代数，咱无离去高，咱无离去这个理想，咱无离去这个基地，所以咱历史定在家历史上，所以你这个当中的生活是不是要给他的去？但是这是要甚至上面的哈佛有点，不是要给他的，所以这个话那就是还是大，修的时候我们要再了解，是不是呢？其实我要说这个，因为呢，也给我是什么？这比如一点不像，你讲我刚才是说有300万，我不到底是，你看如果这经济，我考虑开到台湾，你这到这几个位，然后成立什么的，你看怎么样？好，对不对？好想法的，对不对？是我的是什么几个？我你想说。心里人的时阵啊，看我同时当时要有点标准，啊，其实就等于想这心里人来更高级，我的高级。业心怎么专注嘛？没有一心嘛，所以业心的幻想复杂。哦，这个心是那一心，不是那我心不怎么心，比较专注一心，所以呢，连表现出来的真正以为天。你会看你的喜欢的莲花，你不理，你会可以点请莲花。真正你会看的地方，你可以火莲汤里，你我要开火莲，知道台湾还习惯，还有我的习惯多些，会习惯不了，那么讲。那要是把我习惯，我来习惯，把我习惯，我来习惯对。今天把我习惯，到最后都是说起来说，那我说话，可怜的我。但是我把这个时间来，我把这个时间来，真正是叫你心的。这个是一定要讲的，因为这个比赛，这个内底一定要明白，你比较了解。好，虽然讲你是做英文，虽然你是做台湾。虽然是普通话，但是也是，一定要明白，一定要，一讲的是伊，讲不会是伊，所以呢，一定要课表定上面。所以呢，修炼观的恶为呢，尽一切东西，先发心的，发心就是那个化清见圣，那个出现清楚的那个恶为呢，一定遭到磨损。做到菩萨摩萨，我的弥陀菩萨弥陀的400、400、500、700、800、900、
经真正一定要也发生了，但是无缘境，好几分的见分的地好几分的无缘，见两分的地好几分的无缘，所以讲，离迄个阿罗汉进入了菩萨，迄个菩萨了后，就是第一个这个欢喜的欢喜地嘛，伊看到这个欢喜，但是伊一直在讲。所以到迄个当中，修法中法的时阵，一定个无明个一定个，因为你了解了，已经去啊，事业不行嘛，到了第三业已经清啊，到无明天，迄个时阵爱无啊，所以迄个来去尽一切兄弟，一切种子。什么叫一切种子？这是你的自己的波尔，一切种子，一切具备而其助行不足不教。苦中一切的种子，那个是助现发生的。那个发生的来对当中，今天发生苦比较什么样？无量无边的智慧。哦，那个一切智慧。那安尼当中呢，你能怎样？好，这个贡献怎样？众生就是众生，众生就是众生。这些来讲，这个众生。你一定不是一般的众生，这部众生的谁来讲？阿罗汉众生，你已经进到阿罗汉。如来说非众生进入到菩萨，四名众生中到第一地，这是一个方便的概念，一定进入了功德力。你讲什么呀？已经讲到这些，讲到这个修有关的这个名，这个名是名众生。是一个方便的教名，是名是一个方便的教名，迄个唔是真正，迄个是名，唔是众生，迄是一个方便的教名。就是讲，我放心上，我是讲做一个方便的放心上面，我变那个放松那个啥，那放松面，放心上不是很了解，放松面后面都到很放心上都很啥。你凡是优秀面，让你变得对比所以细，是一个方便的讲，但是你也得靠中道第一点，这个在哪个发生？那你了解？所以呢，以及课当中的这个文化不足，咱想想好，稳定一切法，因为你今日苏摩尼，你唔稳定，伊安怎讲？讲，要听什么啊？讲我有众生无疑的是，我所喜欢的心情哦，这条就是讲，是我的养分宇宙的师尊。哦，我有种我抱着我这众生啊，无疑来世跟我来这师尊，温柔这个大法，因为我们的大法，一旦生出了真实的事情哦，不难讲哦，一年性的众生。无言，我就讲，所谓譬如众生，你问我这个众生，我是无法的时阵，因为离婚这个人，因缘这个人过2562个离婚的时阵，这个时阵的众生，听到你这个地方经，还听到你三宝大法，敢有法度生出着真实的心情，安尼好。那个苏摩尼，那个不是不会，我言我得个苏摩尼，该是不会。你讲苏摩尼啊，有一条就不正经，你咧讲啊，迄个众生哦，唔是咱咧讲的这个众生，比如种别人是他这个众生，因为已经发菩提心，已经发无杀心，根本比如众生，为不众生，迄个是众生。你众生是什么呀？我生。比如众生，你众生，为不众生，也是众生。是我生，这个我生。哦，唔必因为已经因为社会过来写来，所以所有的为了比如众生，为不众生，用3年为所以，为了一直，咱用2年为所以，咱讲。爱用3年为努力，给他归了中德的中央，这个中央是哪中央？
哦，一切法经一切法是安怎？我用3年学道理，伊毋是无原因，伊毋是我用3年学，因为我用3年学道理，3天道理讲袂过。所以我甲我讲，哎，我是啥原因？譬如众生为不众生写，但这众生观呢？譬如众生为不众生呢？你后面有讲啊，所以讲是啥原因呢？众生，这个众生，如来说明众生是啊众生，好，所以这个众生，唔是一般的众生，唔是咱咧讲的凡夫的众生，唔是。如来说非众生，因为是伫迄个各因缘所生发的这个各地内底当中，伊是事的凡夫，但是伊的心唔是众生，伊的心是菩萨，伊的心是菩萨。是名众生，因为来到这个凡靠这个世间，因为伊看到人了后当中，伊这个是各地现在的这个因这个各地众生，但是伊的心唔是一般的众生，所以伊的心已经是生菩萨、到菩萨、到菩萨、到菩萨，那这个人在调，安怎调路子？伊咧有法调无？哦，因为说学生是信心的，一定要袂生这个真正的信心。啊，伊就讲啊，这个你我这个信心在听无，就是拢是读书拢是识书的，这是有的。你讲的这种信有的呢，这种信是哦，一年呢，比如种信比种信，这不是有的呢，这不是一年呢，这是识书啊读书啊在听无。意思就是安尼啦，哦，安尼听有意思未？那个你了解意思无？吼，所以这当中呢，哦，伫这当中呢，咱好，这好咱分，哦，这个分啦吼，文在主要是吼，哦，所以说法啊，说我有法可说，所以咱这个刚需要了吼，合，这个合，这个合，容易啊，说法我都说，这个是说的吼，这不能以明说，不注意明说啊，袂使注意我说啊，啊袂使注意，是人挑说，因为那个主拢叫做是叫，咱的心就是真正，心的含处的好些。有尊先得招懂哈，所以呢，我们也在讲有法，你听不懂不要着急，听懂也不要看它慢，看到我慢一定会，你也表现比较容易，我笑，有没有？我是我努力哈，啊对对对，我爱听你讲，我爱听你讲，所以我看到爱上天，我是讲。大家吼，真正做认真来学习，所以我感受到咱爱上这啦吼，啊是真大家真认真啦吼，哦，所以你我们讲到理想当中，这个可以，你怎么样去做呢？住在看到我们的画像，哦，所以就是对，咱今日心理学做。大来讲说啊，咱定来听你，哦，根本就不是叫你着想，叫你不要着想啊，你懂得一点多法，不起了，这了不起的了不起了，刚刚我们一定一有天北得力，积极这样子修的文法啊，是这就是咱文法啊，是叫文法唔通。不是叫你依名着相，依名着相，依名就是这个名相所以呢，所含的利益，咱一定要依以利其实这个是真正，一定要发现的真实的形容，安尼咱大家真心就来付出这个人是讲不住不相，这个人不住相不住掉。我笑，我接着笑。
全部这样回归到无人走，那安尼当中呢，真正达到无算所说的无算所算，无算你可以无算，无算就是讲你有这个算，你没有这个算，我来说，这样是听起来可以听哈，你才会了解哈啊。